我不是变声器。我操，闭麦了，闭麦了！别，哥哥，你声音这么好听，你忍心闭我的麦吗？你没有觉得我的声音特别的好听吗？特别的青春，听了我的声音之后特别的激情，浑身充满了动力。走啊走啊，远离他！我要和他一起玩，我要和他一起玩。走啊！你太好了！你太好了，二号！这么多人都不愿意跟我玩，就你愿意跟我玩，我终于感受到了爱。你来，二号，三级甲，小妹儿给你放上一个三级甲。二号，谢谢你。本来我已经对这个世界失去了希望，但是你让我看见了这个世界还有真情。看着我不要动，你别转身，我让你转的时候你再转，宝贝儿。你别动，乖，宝贝儿，乖，你别动，你再动腿给你打断。不要转身，宝贝儿，答应我。我让你转的时候你再转。转身，宝贝儿 ，surprise， 送给你了，你开吧。我也要感谢一下4号和1号小哥哥，要不是你们，我都看不出来，原来2号小哥哥这么爱我呢。你别救我的小宝贝，我救！你起开，4号！我不允许你摸我的小宝贝儿，得我摸。不行，1号你还得死，我不允许别人摸你，你必须得由我摸起来。你委屈你一下，我摸。哼，你感受到我对你的爱了吗？